下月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哎，莫愁，你说今日这琵琶都表演内功弹琵琶这么新颖的节目了，怎么还吸引不了客人呢？这里面门道可就大了，得追其根究其源。花姐，你且听陆家细细道来啊。这个琵琶呀，关键就在于弦，不同的弦能弹出不同的音质，比如马尾弦、驴尾弦、牛尾弦、蛇尾弦、螺尾弦，最大的就是马尾弦了，最常用的也是马尾弦。得，别跟我说这些废话，一般人我还不告诉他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说花姐你是天下第一大美女，一回头人魂飞，二回头鬼轮回，三回头让你心后悔没能早点来花满楼看看谁最美，保证心爽飞。表姐，我跟你说，我觉得你们闽国的舞蹈真是独树一帜啊！走，咱们上楼看看，交流一下。哎，花姐，这莫愁最近表现不错呀，能安分分不惹事儿啊。他是不错，可这位小姐，你愣着干嘛？还不招呼客人去？我这不是……哎呦，这位爷，最近这客人怎么那么少？入不敷出呀。不行。惜春消极怠工扣5两，下联无故外出扣10两。资本论告诉我们，控制成本才能有效的提高效率。小二，红旗翻转农奴急，黑手高悬霸主鞭。去少整这些有的没的，革命有你不多，没你不少。花姐，你知道咱们店里为什么客人现在这么少吗？为什么？这灭王啊，安排了暗桩，就在咱们花满楼附近，这客人啊吓得都不敢来了。这客人都知道了，地主都明牌了，还暗桩？花姐，咱们得好好的合计合计，这灭王可不是个善茬。这样，今日客人走后就不要迎接新客了，咱们关起门来好好商量对策。对了，这酒钱可是一定要收的。得嘞，慢着。去吧。哎。小二，50两。表姐，你别走啊，我还没说完呢，这怎么回事你就走了？莫愁，别胡闹，快坐下，一会儿开会。良辰美景奈何天，赏心乐事谁家院？这
么大好的天，你大白天的你关什么门呀？好端端的生意不做，开哪门子会呀？花姐，挥霍时间就是挥霍金钱，你什么时候跟钱过不去了呀？哎，今天的客人都去哪儿了？哎，表姐啊，表姐，莫愁，你别烦我了，我快吃不消了。花姐救我！莫愁，再胡闹，我罚你洗衣服了。哦。嘿，哎呦，嘿，报，花姐，我大唐的眼线传来消息，冥王已经派出超级无敌大杀手去暗杀王彦正了。花姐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不行不行，春姐，你那套动作呀太花哨了，拖泥带水的不干净，而且呀嘴皮子耍的也不溜。什么大唐的眼线，我还契丹的睫毛膏呢，简直是贻笑大方了！快去快去，重新耍一遍。莫愁别闹，快坐下，一会儿开会。表姐放心，我已派出各路人马四处打探，一会儿会有更多消息。来来来，喝茶。左眼无辜，右眼藏鬼，虚张声势的家伙，这里又没客人，你瞎捣鼓什么玩意儿？你吓死我了！你是嫌事不够大，知道的人不够多是吧？禀报花姐，我动用了祖宗18代的关系，快说！联络了各地朋友，现在南唐国和吴越国的贴身护卫前去保护王延正。表姐，你看，虽然你夫君落难，但是江湖自有情义在。现在这些侠义之士已前来救援，你放心。表姐，好人有好报，别太担心了。副总，再来2盘花生米和1个pan黄瓜。哎，马上来啊！花姐交代的事儿无比办妥。嘿，哎呀，我在京城的2大爷的儿子的干妈的表舅发来的飞鸽传书，知道。找一找你2大爷，看看到底是什么事儿啊？你知道你不告诉我呀？我说表舅啊，你到底咋想的呀？啊，没一来一回飞10多天呢，我都不稀得说你，知不知道？我立正。你知道你要把内容告诉我呀？
何总刚炖的鸽子汤，大家都尝尝。不用。降腿。你们能不能一次性敬完？一个一个咋咋呼呼的，这杯水到底还让不让我喝啊？花姐，关门。哎，花姐，说。我越国消息，王延政正在与吴越国商议，准备推翻灭亡。吴小二，你聪明一时糊涂一时，你这一店小二，你连推翻闵王这种消息你都能知道，天属于牛了。难道这吴小二说的是真的？不对呀，吴国吏部的人不应该很忙吗？怎么有闲工夫跑来这儿常住？凭奴家的直觉，这其中一定有蹊跷。哎，花姐，你说这鸽子从哪儿捉的呀？挺好吃的呀，也没什么肥肉，挺结实的哈。哎，下次我们，你们停！让我干了这壶热茶，我快渴成沙漠了。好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表姐肚里能装水，海水不可斗量，人不可貌相。表姐真是外表柔弱，内心坚强，女中豪杰，女中丈夫，莫愁佩服佩服。萧玉、夏莲，你们那边可有什么消息？你问他们能知道啥呀？他们顶多也就算个花瓶，我还怕冷不丁就咔嚓碎了呢。我收到消息，大唐有意借此机会吞并闽国。大唐、吴越和闽国的言官和政客都已经上书为姐夫说好话了，表姐。哇，那照这么说来，我每天说这么多好话，我也算半个言官了。闭嘴！我等在三国交界之地，王延政之所作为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比起那残暴昏庸的闵王，简直好上10000倍。灭亡凶残无道，肯定会引起公愤的。现在江湖的各路人士都比较支持王延政，就是论才能和平的，我姐夫说第二，谁敢说第一？疑点就在这儿，花满楼里一个个都能轻易地打探到各国内部高层的情报，这绝非是无名小卒能够办到的。看来大家的身份都很诡异呀，太不对劲儿了，越想越害怕。看来以后要万事小心。表姐，你别哭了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
雪花飘，惶惶终日思，浮生半梦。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流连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